好，我们刚刚讲到很多音乐家，他们呢会去旅行，可能他们是意大利人，但是他们可以到别的国家去工作，哪里给他薪俸高一点他就去那边工作，哈，被挖角这样子的意思。那那个时候呢，在意大就是在英国，亨利十三就请了一些意大利的演奏家，古提琴演奏家，因为这样子呢，英国那个时候的音乐受了很多意大利的影响，意大利的演奏的方式的影响，因为就是意大利的那些音乐家把他们国家的那一套带来英国。那那个时候呢，有好几位作曲家做了很多合奏的音乐。现在呢，我知道今天这个短短的时间内，我们不可能把这个乐器讲得非常的清楚，特别是给同学来听一些音乐啊。不过你们有兴趣的，赶快拍照，或者是写下来。这两位作曲家呢，都是那个时期很重要的作曲家，他做了很多合奏的曲子，所以你们上 YouTube 一定会找得到很多很棒的音乐。好，有兴趣的赶快把它拍下来。那现在我们刚刚讲到说合奏，古提琴有古提琴的合奏，这个合奏呢，它有一个名称叫做 Concerto de Viola。台湾呢，教育部把它翻成和谐乐团。我发现这个名称翻得还不错，因为和谐嘛，就是四五把古提琴在一起演奏得非常和谐，所以他把它翻成和谐乐团，我觉得还蛮适合的。可以的哈，我可以换过去了哈。OK， 好，在我们等一下要做一些练习啊，在做练习之前呢，Miriam, est-ce que on fait le exercice avant de montrer tous les vieux, non? Oui, OK. 好，先 moi, ça c'est le deuxième programme. Parce que moi, je sais plus qu'est-ce que je fais. Je suis un peu, je regarde pas. Alors, 现在呢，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两位作曲家，他也很重要，你们也可以把它拍下来。我们知道那个时候的音乐，古提琴的角色，一开始他只是伴奏一位声乐者，之后呢，到了英国变成是伴奏的角色，伴奏那些唱歌的。除了伴奏的角色以外，他也有他们自己器乐的合奏，像刚刚 四五个，你们有看到那些图画，四五个一起拉奏的。那这样子的音乐呢，有很多是用即兴的方式。什么叫做即兴？有没有人知道？即兴，我想台湾应该都有听过这个名词哈。什么叫即兴？OK， 大概讲对99%了。OK， 几乎对了哈。即兴的意思就是说，我没有作曲家没有先把它写下来，然后你就照着这个谱拉，那个就不是即兴。即兴就是说，我没有写这个音乐是不存在的，可能在你的头脑里面是存在的，但是没有写下来，然后当下呢你就去拉奏，这个叫即兴。但是呢，即兴也不是说哦随便拉，哦我高兴拉什么就拉，不是哦，它还是有它的规则，它有它的艺术存在。有的即兴乱七八糟的，有的就即兴很棒，对不对？所以它还是有它的方式，而且什么样是好听的即兴，它有它的方式。那现在我们看到这两位作曲家，也是教育家，也是演奏家，这两位呢，就是有把这个如何拉奏即兴的方式写成教本。所以现在我们在研究400年前的音乐，300年前的音乐，我们就是可以照着这个教本，可以去研究说啊，当时老师是怎么教的，去研究当时的演奏方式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大家要一起来练习这个即兴。很简单哦，
不要担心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唱，嗦嗦发发，嗦发发 ，OK， 嗦嗦发发，哈，这四个音符，嗦嗦发发，一起唱，嗦发，一起唱。我们好 ，OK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唱这个最简单的嗦嗦发发，让他去即兴，好。然后你唱的时候呢，你耳朵要拉高一点哦，啊，注意听他是怎么即兴的 ，OK。然后也不要被拉走哈，因为我记得第一天我们在做示范讲的，礼拜天在高雄，哇，一下子他拉，大家就跑去，一下子快，一下子慢。所以我万一没关系，你们不要担心，万一你被拉走，我赶快指挥，好，你就跟着我的拍子，不要被拉走，因为我们被拉走他就没办法拉，因为我们是柱子，我们要很稳他才能这样子跑来跑去，你们注意听 OK， 好，说 OK， 预备起。很棒，差一点点被拉走啊，没关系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不可以，我们现在来个难一点的，好不好？难，它难呐、啊，我们还是很简单，不要担心。我们现在来练习两组，刚刚是嗦嗦发发，然后现在呢，嗦嗦发发，嗦嗦瑞瑞。OK， 两个小节，啊。记住了吗？很简单哦，哈，小心哦，不要被拉走哦，啊，快拉走的时候，我一定会打拍子，你注意看我就可以了哈。OK， 好，开始。这样子你们大概知道，就是说那个时期的音乐大概听起来是什么样子啊，跟巴洛克还是非常的不一样哦，啊 OK， 谢谢米亮。好，那我们刚刚讲到哈，这个即兴的音乐在那个时期它非常的重要，非常的重要。那除了这个他的教学法里头呢，他就会教，在他的教本里头会教我们怎么样把这个即兴的东西运用在像胸颂。其实我讲胸颂，我想我们台湾很多都把它翻成相松，有没有？其实相松法文胸颂其实就是歌曲的意思，
就是歌曲的意思。还有呢，像经文歌，经文歌就是那个宗教方面的歌曲。还有像那个数字低音，我讲很快，就是数字低音，就是它那个音乐呢，就是只有写左手的部分，然后上面是数字，数字就是代表和弦，也就是说，你左手是写下作曲家写下来的音符，但是你的右手你需要去即兴。这个在古时候巴洛克时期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方法，也就是说，现在你如果去听演奏会哈，譬如说假设他演奏巴哈的奏鸣曲，如果这个奏鸣曲不是我指的是像二重奏，就是说，好，我们假设小提琴奏鸣曲好了哈，小提琴奏鸣曲呢，如果只是 sonata， 他会写说小提琴加上数字低音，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巴哈他写数字低音只写左手，所以这位大键琴演奏家他需要自己去即兴右手。除了这样子以外呢，也有另外一种叫做所谓的像二重奏，但是当然我们不是写二重奏，我们的写的是小提琴跟 obbliga， 意思就是说这个大键琴演奏的两只手都是写下来的，而且两只手都是同，就是左手是基本音，右手呢是另外一个乐器，它是跟小提琴一起对话的乐器。好，这个可能还是比较新的东西，就是你们比较没有接触过的哈。那这个数字低音，当然你右手你要自己去弹奏，那你就要知道怎么去弹奏，不能乱弹奏。所以这两位作曲家他有写下教本，教当时的人怎么样去演奏啊，是非常的重要的当时的两位教育家。